远东航空5号一架飞往日本新系的 F1621航班，在降落机场落地之后，机舱内突然窜出浓烟。当时许多的乘客都被这突如其来的状况给吓了一跳，有不少人是不停的挥手想散去浓烟，甚至用毛毯掩住口鼻，还有的人被呛到猛咳嗽。而空服员见状也赶紧散发毛巾给乘客来捂住口鼻，过滤空气。 就有日本籍的乘客把当时在机舱内的画面给拍下来 po 上网路，可以看到呢，当时飞机还在滑行，准备要停靠机坪，所以乘客也没有办法立刻的下机，只好拿空服员发放的毛巾来勉强的应急。也幸好呢，当时飞机已经落地，所以并没有引起乘客太大的惊慌。最后是虚惊一场，乘客都是平安的下机，没有大碍。 不过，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当时会发生这样的情形？远东航空在截稿之前还没有做出任何的回应。